听这种真实的讲法。不要开了，这种车开天窗就怂掉了。你会开车的话，你就会知道它真的很厉害。因为这么大一台车，你发现它没有震动，你有发现吗？我觉得两台帅不一样，因为毕竟一个是双门，一个就是你就是坐的比较动。坐这个的比较像是董事长的老婆，直接帮你开门，然后你从车上走下来的那一瞬间，就可能是。也是啦，但就是我觉得取向对取向不对。所以你等一下下车要帮他们开门，他们才能感受得到。我不要。开劳斯莱斯司机，你要很会握方向盘的时候，你不可以一直发出这种你说摩擦的声音。对，因为最大的声音你会发现你没有发到，你听不到别的声音，在这台车上，你只听到这个跟这样子。对。然后遇到坑洞，轮胎这么大，通常会跳起来，但它没有跳起来。你开过这个车，你就会知道说，难怪。大家说它叫做车中之王。那我等一下想开。那等一下我们先签一下。